咁小朋友一直都响上岸打预防针，上个月先搬嚟白蕉住，因为白蕉卫生院比较近啦，想咨询下可唔可以响白蕉卫生院打预防针呢？预防接种原则上系按属地管理就近接种嘅，你嘅情况系可以喺我哋单位预约接种嘅，只要你喺预约接种嘅当日带上户口本或者细路仔嘅出生证同埋接种证到我哋卫生院预防接种门诊，工作人员就会帮你办理签入手续嘅，以后就可以喺我哋单位接种疫苗啦。据介绍，儿童年龄达到相应疫苗的起始接种年龄，要尽早进行预防接种。由于今年受新冠肺炎疫情影响而推迟接种国家免疫规划确定的疫苗，家长们可以按照国家免疫规划疫苗儿童免疫程序及说明2016年版及时接种和补种，但不影响最终免疫效果。另外，目前我区武镇一街卫生院已开通网上预约服务，家长可关注健康珠海微信公众号或拨打医院服务热线